近日，央视主持人朱军的妻子谭梅出席好友的新专辑试听会。当日，谭梅以一身黄色花裙优雅现身，并与歌手李丹阳一起登台向朋友表示了祝贺，看起来心情不错。朱军的妻子谭梅比朱军小六岁。15岁时参加入伍成为一名舞蹈演员，后转型从事影视表演。其小品《山妹子》曾在央视第三届全国戏剧小品大赛中荣获一等奖，最佳女演员奖。也曾拍过《西藏风云》《红杏出墙》等影视剧作品。后来谭梅从艺术舞台跨到了商界，于2005年底成立了舞蹈文化艺术公司，如今公司经营得红红火火。朱军和谭梅各自为自己的事业忙碌着，两人以恩爱走过了25年，他们的儿子朱思谭也已经16岁了。